防范非洲 DJ、嘉义县非洲 DJ 紧急应变中心日前举办紧急防疫演练，由馆长翁章良主持。参加演习的有家畜疾病防治所、管护农业处等相关单位和军方的人员，宣示总动员，全面防堵非洲 DJ 的决心。县政府那特别针对非洲猪瘟啊来做相关的演习。那演习最主要目的是让各个协同单位啊能够在下状况的底下。能够知道每一个动作、每一个细节，彼此的合作啊，应该怎么来做？今天的演习可以说相当逼真。那每一个单位啊，彼此互相的协调啊，包括每一个单位该做的任务工作啊，每一个都很清楚。那我想演习最重要的工作，就是让原本对很多的处理呀 是一个知识，能够透过演习啊变成常识。那如果能够变成常识的话，实际上很多的协调、很多的动作，包括很多各个单位该做的事情，实际上就会变得更容易。那能够迅速的把很多问题在最短的时间去把它控制住。那防疫如同作战，速度跟时间是最重要的一个关键。翁章良讲，一旦疫情入侵，台湾经济造成崩盘和损失，嘉义县针对可能会出现的防疫破口，采取相关防疫的作为。防疫那亲像作战，各单位全力一致。开始分工执行，医疗伫从宽，预伫从严，这就是相关的防疫标准。台中新闻黄佩仪采访报道。